我毕业以来到现在，等于是没有做过一份工作嘛，就自己在家里网上弄一些，然后这几年也挣了大概50万嘛。然后疫情的时候开了家店嘛，然后大概亏了一半嘛。然后现在我就有出去找工作，但是现在工作就是工资都很低，然后我大概做几天我就做不下去了，我现在就不知道该干什么。你现在需要干的，我能给你的建议也是一样的，踏踏实实先什么都别干。凡是为了干去干的，一般这件事儿都干不好。人生在世，有所不为，有所为，不为之事，千夫所指不可以；必为之事，纵千万人吾往矣。首先，你手上还有当时挣来这20多万，这20多万对于你正常的生活来说，我说白了还能让你再观望一段时间。所以，我觉得你目前不需要有这个太大的急迫感。最重要的是，你如何能够合理的去计划你在看似没什么事儿的时候，每一天到底要做什么事儿？这件事儿太重要了。我每天其实我的生活真的没有什么事儿。我过去的3、4天，我觉得我什么事儿都没干，只是3、4天啊，兄弟们。就说白了，我这个交税交1000多万的人，我3、4天不干事儿，你觉得有问题吗？有哪儿错吗？我放了个假3、4天什么都没干，你说这事儿有什么可不对的吗？没有任何问题吧？但不行，这3、4天我什么都没干下来，我心里就很难受。慌了，我就觉得我操，不是说我这3、4天玩了这事儿让我心慌了，是这3、4天我没有找到一件让我有兴趣或者有规律去做的事儿，又是吃喝睡晒太阳傻玩。可能说我在做这个的过程还是吃喝睡玩，但是可能哎，我拍了一个我非常满意的视频，这就是我做了一件事儿。我没有挣钱，这个视频我也没发，甚至这视频可能我都不会剪出来，但是这是我做了一件事儿，我把它做好了。我跟你们说的并不是自律，因为自律很难，听起来很酷，很简单，很正向，很励志。健身这件事情我坚持10年，我到现在只能断断续续的坚持，但我还在坚持。我太知道这件事情有多么的难了，所以我想跟大家说的就是，不是说你每一天所有的东西都能按计划去做，这是牛逼，那是圣人，这是不可能的事情。我们所有的东西，如果我们要定一个计划的话，我们要完成一件事情的话，我们先要给自己一个就所谓叫最低容忍度。比如说我如果想要跑步，我如何坚持呢？我坚持每天跑5分钟。因为每天跑步这个事儿看起来它很难完成，但每天跑5分钟，我再跟自己说的是，哪怕是现在我说哎，我操，我今天没完成，但我腿不舒服，可能5分钟硬着头皮我都能完成。比如说我想好好读书，我想养成读书的习惯，我不要这么定，因为这个大脑接受不到。你可以跟自己说，很简单，我每天先看2页书。2页书你一定能做到啊，不管什么书啊。我就是近两年，我大概其实我已经观望了2年左右，1年多了，就疫情结束之后亏损了之后，然后就没有做别的什么。我感觉主要是我自己变懒了，因为我以前在网上挣钱的时候每天很焦虑，一天不挣钱没单子我都会很焦虑，但是我现在心态就感觉就是现在有钱能花，就自己一个人嘛，吃喝不愁的，然后就有点摆烂了。我觉得没什么不好，因为我跟你讲，人跟人啊，机遇、志向、感觉都不一样，不是所有的人都是那种你知道，我必须要成王成雄，我一定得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，这才是人生。我之前讲过了，最重要的核心还是在什么阶段做什么事儿。你最重要的是你每一天做的这件事儿，哪怕你今天说，比如说很简单，我未来这个月反正都没什么事儿，我分担一下家里的这个负担，我每天帮家里做一顿饭。但你一定要用心把这饭做好，我觉得这个事儿就很重要。我只是打个比方啊，就是我觉得你很多人在这种待着的阶段，不管手上有没有钱，心里的那种急迫感跟压迫感，它会把人压垮，会把人逼疯的，你知道吗？没有必要。越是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很简单，你就是给自己找个事儿去做，这问题就解决了。我们人其实活着就是需要找个事儿而已，人生就这么简单。我喜欢做这事儿，我能把它做好，这就是我的价值。我可能没有那么多物质上的别人的那个价值，但我一定有我自己能得到那个价值。比如说我写书，我这辈子我都知道我的文采，我的这个作文的这个小时候的这个得分将将及格，我这辈子不可能出书。但是我在写作的过程之中，可能我会让我自己思考这件事情，我喜欢，那写书对于我来说这个就足够有价值了。别人选择在这个时候打游戏，有人选择在这个时候刷视频，但我个人认为，我在做写书这件事情，我在那儿写东西的这件事情，虽然我知道它没有给我物质的价值，但我心里无比的踏实。我们做所有的事情就是求个心安而已，不要那么高的要求，好吧？该歇的时候好好享受，该忙的时候好好工作。人生不是总有机会能让你闲下来或者忙起来的，我们在任何的阶段顺应自然，掌握了学习的方式，当我们清楚地知道我们要什么，我们想干什么以后，人生吃喝拉撒睡皆是修行。